鹿耳门天后宫，鹿耳门溪旁边，还距离鹿耳门溪的口，郑成功带兵登陆的地方。你看，有郑成功庙了，正门宫，门神是荷兰人呢，荷兰人来看门、看守门、看守庙门，很特殊哦。正统汉人的庙门神，尉迟恭啦、秦叔宝啦，唐朝的名将啊。台湾之门鹿耳门。船要进来要靠台湾要登陆，就是要从鹿耳门溪口这边进，虎门天线就鹿耳门，就是跟那个鹿耳门溪有关系的。鹿耳门溪入海口这边呢，叫台湾之门，虎门天线的鹿耳门，虎城天线，鹿耳门，鹿耳门溪注入台湾海峡那个门那个溪口呢。这里怎么写的台湾之门鹿耳门呢？纪念的了，那个是纪念的。这个原因可能是古代海岸比较里面了，后来这个陆地增加了陆地才会跑到外面去，跑到西边去啊。早期海岸线可能比较里面了，后来的海埔新生地向外延伸了。你看西港乡要绕境前一天要先到鹿耳门天后宫请神呢，请鹿耳门妈祖，然后找到，还找到那个西港的庆安宫。你看要过这个曾文溪的这个国姓桥，你看国姓也就是郑成功啊，在明朝的时候被世姓朱嘛，明朝开国者朱元璋嘛，国姓也就是郑成功。你看过了这个国姓桥，左边这边有一座庙哈，在庙这边好像文武正头在这边表演，文武正头也要在这边表演。绕境前一天哦，到这个鹿耳门天后宫请妈祖那一天，回来到过了国姓桥，在曾文溪北岸这边有一座庙叫什么宫了？这边文武正头都在这边表演。下午的时候，文武正头都在这个国姓桥西北边这边，曾文溪北岸这边的一座庙这边表演。文武正头，今年2021年中华民国110年。5月9号呢，母亲节那一天，也有文武正头，文武正头要表演。地点还要再找，可以找脸书找看看啊。现在要找那个西港庆安宫，也可以顺着那个曾文溪的堤防道路了。你看有没有看到曾文溪堤防道路？有没有看到右边有看到下面错，在左边一点双张布，
在左边西港跟南西港、南海埔，有没有看到？海寮那个有8美图，海寮普陀寺哦，海寮普陀寺哦，哦有8美图，很好看。还有那个什么南管的表演，还是有那个阵头好像2个了，就是要往那个安定的路，在那个路的东边。不是哦，不是往安定，是往安南区，往安南区，往台南市的那条省道嘛。然后在路东边，就在这个曾文溪啊，你有没有看到海寮？有看到海寮2个字啊？海寮普陀寺啊，有没有看到海寮普陀寺啊？有8美图哦，8美图那柳树村跟他的8个妻妾啊，9个人都骑着马，他们都文武双全。柳是柳树的柳，树木的树，柳树村，春天的春，优秀优秀。8美图那个阵头很好看呢。海寮普陀寺，来找到西港庆安宫，现在要找到西港庆安宫。有没有看到西港庆安宫？前面那条路叫做庆安路了。西港庆安宫有看到吗？西港庆安宫，好，然后要送王烧王船，火化王船那一天，从庆安宫然后出来，然后走庆安路往西走庆安路，然后有一个可能是走这条巷子啊，这个巷子往南到积水溪旁哦，到积水溪的这走多远啊？就是那走到积水溪旁了，不对了，那个叫曾文溪啊。那是一条路，有没有看到曾文溪？走到曾文溪西港大桥的西北边，曾文溪北岸哦。不是西港大桥西北边，对对对，这里有一条路，可能是从这条路过来的，就在这西港大桥西北边这条，跨这个曾文溪的才叫西港大桥了。西港大桥西北边就是曾文溪北岸，这个地方，送王船、烧王船呢？烧王船的活动就是在这边举行的。刚刚有个记号出来了，有没有？烧王船的位置大概是要再过来一点，靠近那个曾文溪畔的。你看，整个西港乡，台湾第一乡，乡域绕境区域有96村乡呢，96个村乡呢，嘉里的西港嘉里，安定可能还是安南区可能也有，安定不知道有没有，西港可能有哦，海寮那个可能也是哦，西港安定，甚至嘉里。学甲寮、麻豆寮，可能是同样名称叫麻豆寮了。下营乡也有麻豆寮，西港乡里面的麻豆寮到底是哪一个？是西港乡的了，乡村的乡。现在
变成区了，西港区。水甲寮，嘉里水甲寮是不是水甲区的？嘉里、西港、安定嘛，七股有没有？安南有没有？哦，范围很大，96春香啊，绕境范围好大。